5招口咽运动，帮助改善打鼾。将舌头先从口腔内部抵住右侧脸颊，再用右手手指从脸颊外面推舌头，同时舌头要出力抵抗手指，不要让舌头被手指推开。保持这个姿势5秒钟，并重复5次后换边做。大家都学会了吗？虽然口咽运动有一定的帮助，但并不是所有打呼或阻塞型睡眠呼吸中止症都能靠口咽运动改善哦。建议有打呼还是去找睡眠医生，或是先到科林睡得美网站确认看看自己是不是阻塞型睡眠呼吸中止症的高风险哟。